手持吸尘器开年横评啊，这次横评的价格区间在2000元左右啊，这个挑选销量比较靠前的几款产品啊，像我这种小博主呢，做这种大横评啊，谁都不得罪，就用某来代替全称吧。我想大家都应该知道是谁。先来看这4台产品的工业设计。配色方面呢，只有某旺采用了万能搭的黑白灰设计，其他3款都有自己的主题色，某森的主题紫，某狗的红灰，追觅的轻奢港风啊。这个颜色的喜好因人而异，我不做过多的赘述啊，只能说黑白灰是最不出错的万能配色。你觉得哪款产品更好看？为了能直观的看到4款产品的各项能力值啊，我把官网的数据总结成表格如下，可以让大家更方便的选择适合自己的产品。当然只看数据我们是没有办法知道产品是否好用的啊，具体还需要看实测效果。4款产品呢，我会分别从清洁能力、使用体验、道程表现做出综合的推荐。首先是清洁能力测试，2个测试项目，一个是吸力，一个是贴边啊。吸力都开到最强档，这是4台机器在地面上的清洁表现。可以看到啊，这种比较复杂的混合垃圾啊，4台产品呢基本都能一遍过，而且提起来呢都没有掉渣的现象。接着是贴边测试，即使垃圾都紧靠踢脚线，4台产品呢也都没有任何问题。总体来说呢，日常的清洁能力大家都没有太大的问题。然后呢是清洁类电器最头疼的长发缠绕测试，这是4台产品的表现啊。某森和某狗都出现头发缠绕的问题啊，不过呢这里某蜜表现不错啊，仅有几根轻微的缠绕啊。某旺几乎没有出现头发缠绕的问题，而且呢也只有某旺做了头发缠绕的风道口特殊设计，可以很好的抑制头发缠绕的问题啊。接下来是4款产品的使用体验测试，绿光显沉这个功能用过的都知道有多好啊，不仅可以避免无效劳动，还能提供满满的情绪价值。当然绿光和绿光之间也是有区别的啊，某森是光学探测显沉啊，也就是单侧绿色激光啊，不过呢这个功能要出现更高型号的产品上。某旺和某蜜是绿光显沉啊，某旺是110度广角绿光，某蜜呢是单侧绿光，某旺的沉显范围会更大，也会大大提升清洁效率啊。绿光相比激光来说呢，在光照范围、脏污的显现程度以及安全性都有更好的表现。我一直觉得呢家里还是非常干净的，毕竟这么多扫地机器人在定期打扫啊，直到我用到了绿光照射才发现家里面的地面有多脏啊，很多灰尘颗粒物啊都是肉眼很难看清的，更别提一些边边角角基本上都不会打扫啊。现在绿光一照一吸，心里也觉得踏实了许多啊，打扫体验感拉满。然后呢是吸尘器的机身重量啊，也是整体呢清洁体验中的重要的一部分。目前呢手持体验最轻，外观小巧，其他3款产品啊重量差不多。对女性用户来讲啊，轻巧的机身会带来更好的灵活性，但过于轻的机身呢，同样会带来新的问题，就是下压力不够啊。在来回拉拽的过程中，吸尘头和地面也不会那么的贴合啊，同样会影响使用体验。所以呢，鱼和熊掌如何兼得的最好啊，只能交给你来权衡了。然后是收纳方式啊，某旺 V200有自集成的基站，同时呢能满足收纳和充电的需求，做到了随取随用。相比其他3家，只给了上墙和挂架操作更方便，整体移动起来呢也更灵活。还记得18年买了某森支架，一个官方的落地支架都要大几百啊，现在想想都有眼泪呢。最后就是清洁后的道程表现啊，某森、某狗、某蜜都是沉杯啊，某旺则带了一个基站集成，用完随手一插即可。剩下的3款呢都需要自行拆卸的去清倒。其中呢某森会有弹簧的推力啊，推出的一瞬间代替了手抖的清灰，好评。某狗拆卸的方式啊步数最多，某蜜呢则采用按压式开关，但是它们都避免不了扬尘啊。这几款产品某旺的方式最优雅，把扫地机器人的基站集成功能放在了手持吸尘器上，左边清洁右边集尘啊，并且基站有除菌功能，尘袋装满了直接扔掉也不会脏手，好评。最后呢是续航方面，因为每个产品的电量显示方式不同啊，所以无法统一变量。无线吸尘器的续航能力也是购买用户很关注的一个方面啊。以我家为例，建筑面积150平米左右，分别用了4台产品的默认模式清洁完一遍地面啊。4台产品的续航在面对中大户型时候，完全可以满足大家的日常清洁啊。因为体力原因啊，我就不做极限测试了。我不信你们清理完150平不休息啊。手持吸尘器的使用场景更偏向于临时定点清理，所以呢，还在担心续航问题的小伙伴可以把心放在肚子里了。在相当一段时间里啊，某森吸尘器都是行业标杆一样的存在啊。不过这几年国产电器的技术积累都有很大的进步啊，甚至在参数和功能性都可以做到锦上添花，并且呢，价格相比来说要低很多啊。2000元左右的吸尘器完全可以覆盖日常大部分的使用场景，所以呢，综上所述，某森综合表现确实不错。轻量化的设计并没有太多的压榨清洁能力，不过存在头发缠绕问题啊，售价也是4款产品里最高的。某狗价格最低啊，不过头发缠绕问题存在，表现中规中矩。某蜜呢，相较于前2款产品几乎没有头发缠绕问题，相较于某森呢，会有更好的性价比。而某旺能满足吸尘需求的前提下，清洁完成后的清理方式加分很多啊，毕竟自带集收纳、集尘和充电于一体的基站。
防头发缠绕的表现，斯坦李最佳，可以让我在清洁后没有负担，下次呢也更愿意拿起来使用，因此性价比是这几款产品里最高的。而陈杯不管怎样优化设计都避免不了扬尘。至于清洁能力呢，除非你特别计较某个参数在日常使用这几款的产品里拉开不了太大的差距。除旧迎新是我们迎接新年的传统习俗之一它不仅可以带来美好的寓意，还可以让你的生活环境呢变得整洁舒适你日常再懒，现在也该打扫了吧？希望以上的横评对你有帮助，哪怕只是一点点。这里是帅阳，我们下期再见喽。